哇塞，好多，我就去好哈儿。新娘儿，你把好哈儿这些翻出来，要去俺黄山啦？啊，昨天在下稻田取龙虾的时候，看到鱼去了黄山，所以我说拿好哈儿去告哈。你点黄山的龙虾后边好哈儿来，直接去钓嘛。那块田的草太深了，洞都找不到，不好钓。我这活都干过呀，要不然我给你录一集嘛？不用，我才安得嘞，几下俺俩都会了。好嘛，你要慢点喽。放点我祖传的秘制饵料。这草籽里面应该很多黄鳝，在这安一个。可以了。干好哈儿，大的头放下面，小的头一定要露出水面，再用草籽儿把它遮到。好了，炸等明天的取。今天再去看安了没有？走嘛。新娘儿，我来取第一个哈。你取嘛。还有，我要真的黄鳝！哇塞，好多，我就取好哈儿。真大根的黄鳝！耶，棒中嘞，哟呵，妈，我这是要快拿桶嘞。来了，这头还没多哦。这好哈儿俺黄鳝得行的。不是好哈儿那些，是我的秘制饵料香。新娘儿这把个好哈儿好吧，是俺的7、8斤喽。是有啊。新娘儿这土好像正规，我里头拿来卖哈。要得，那就吃鱼签儿。这下拿去弄起，放盐，等它烂混，不拌了，倒面粉，把旋软了，放水洗干净，脑壳剪了，肚皮剪破，把内脏抠完啦。哎呀，这个时候的鱼圈好多蛋。莴笋儿切成条条儿，酸菜切碎，小米辣切成圈圈儿，蒜简单改下刀就可以了。鱼圈儿倒下去撒油锅，轻轻翻动，要不然肉容易翻烂。说好了，漏气的炒料，酸菜倒下去炒香，放姜蒜、泡海椒、大料8个。再来1勺豆瓣儿，炒香啊，加水，汤开呀，鱼圈倒下去肚起，放盐、鸡精调个味，撒几颗白糖，等它煮10分钟，烧趴了，放小米辣、紫姜丝，最后把莴笋倒下去。七哥吃饭了。妈，尝我甜豆的鱼圈看好不好吃？好吃，又跑又落的。新娘儿，我现在啷个黄鳝？你得是得我就按来卖嘛。要得，1斤黄鳝能卖几斤龙虾，就是不晓得好不好卖。好卖，这个土黄鳝拿出去，那一看都买呀。那就好。